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的9月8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01篇，列王记下卷17章24节到41节，提摩太前书第3章14节到第4章的第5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真与假。敬拜上帝必须以心灵和诚实，因为上帝是个灵。这是耶稣基督的教导，但是人们受到世俗的影响，总是喜欢追求那看得到的偶像。我们也都知道，偶像并不是真神，是人们手所雕刻的。列王记下卷17章24节到41节记载了亚述帝国时期以色列人所面对的。经文这样记载：亚述皇帝从巴比伦、古他、亚瓦、哈马和西法瓦因迁移人民到撒玛利亚各城市，代替被掳的以色列人。亚述人占据了这些城市，住在那里。刚住进去的时候，他们不敬拜上主，上帝差狮子咬死他们当中的一些人。有人告诉亚述皇帝说，那些移居撒玛利亚的亚述人不知道当地的神明的规定，因此神明差狮子来咬死他们。于是皇帝下命令说，把掳来的祭司派一个回去，要他住在那里，好把当地神明的规矩教导人民。因此有一个从撒玛利亚被掳的祭司回去住在伯特利，教导人民怎样来敬拜上主。可是移居撒玛利亚的人继续造偶像，把偶像放在以色列人建造的神庙中，每一族各在居住的城里造偶像。巴比伦人造苏哥比那神的像，古他人造尼甲像，哈马人造亚士玛像，亚瓦人造尼哈和他尔他像。西法瓦因人把他们的儿女烧献给他们的神和明亚德米勒和亚拿米勒。这些人同时也敬拜上帝，也从各阶层当中选出各种人来做祭司，在山丘上的神庙侍奉，并且在那里替他们献生祭。他们敬拜上主，但也照他们本国的风俗拜自己的神明。他们到今天仍然保持旧有的风俗。他们不敬拜上帝，也没有遵守上帝给雅各后代的法律诫命。上主曾给雅各起名以色列。上主与他们立过的约，吩咐他们说，不可拜别的神明，不可向他们跪拜，不可侍奉他们，不可献祭给他们。你们要敬畏我上主。我曾用大能大力带你们出埃及，你们要向我跪拜，向我献生祭。你们要永远遵从我写给你们的法律诫命。你们不可拜别的神庙，不可忘记我与你们立的约。你们要敬畏我上主，你们的上帝，我就赦免你们脱离仇敌的手。可是那些人根本不肯听，继续随从他们的旧有的习惯。那些人民既敬拜上帝，又拜他们的偶像，直到今天，他们的后代仍然如此。保罗写信给提摩太，他那个书信当中呢，他提到当时这个初代教会所遇到的一些挑战，以及基督徒应当要坚持的信仰基础。
提摩太前书第3章14节到第4章的第5节，保罗的劝勉呢这样说道：我一面写这封信，一面希望快点来看你。如果耽搁了，这封信要告诉你，我们在上帝的家应该怎么样的生活。这个家就是永恒上帝的教会，是真理的柱石和基础。大家都宣认我们信仰的奥秘是多么的高深，它以人的形体来显现，由圣灵证明为义，被天使们看见，它被万邦传扬，被世人信仰，被接到天上。第4章第1节，圣灵明明说了，在末后的时期，有些人会放弃信仰，去顺从欺骗的灵和鬼魔的道理。这一套道理是从骗子的伎俩来的，他们的良心像是给热铁烙死了。他们禁止嫁娶，禁吃某些食物，可是上帝造这些食物是要给信而明白真理的人去感谢然后吃的。上帝所造的一切都是好的，都应该用感谢的心来领受，不可拒绝，因为上帝的话和人的祈祷使这些食物成为圣洁的。有些人呢背弃信仰，去顺从欺骗的灵和以鬼魔的道理。人们呢总是会忘记上帝的智慧，顺从骗子的伎俩，虽从民间习俗而敬拜偶像，害怕偶像神明而跟随这个民俗的禁忌。基督徒呢应当要凡事感谢，献上祷告，领受上帝的恩典。诗篇101篇，我要歌颂你的慈爱和公义。上主啊，我要颂扬你，我要学走完全诚实的路。你几时到我这里来呢？我要在宫中过纯洁的生活，我绝不容许邪恶。我厌恶背离上帝者的行为，我绝不让他们玷污我。我要远离歪曲的道路，我绝不沾染邪恶的事。我要消灭暗中毁谤朋友的人，我不容忍骄傲自大的人。我要顾念对上帝忠信的人，让他们住在我宫中。完全诚实的人得以服侍我，诡诈的人不能住在我宫中。伪善之辈不许站在我的面前。我每天早晨要消灭国中的坏人，我要从上主之城赶出所有邪恶的人。感谢上帝赐给我们救恩，求主帮助我们追求真实的信仰，以智慧来追求，不受民间习俗的影响，而真心的敬拜我们的上帝。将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